魂明凤曹操占了中原地，皇叔刘备驾坐西川，那东吴坐下了孙权主，六郡有八十一州，他占了江东的半边天。这一日，孙权驾坐在云南殿，两旁的文武都来看看，黄门关战当时，一声喊叫了声文武臣，要你们听见，哪一家有本呐？出门早奏叫我有本，转脸朝汉请下官。有人答应来了东吴的这位大夫官，谁呀？他姓鲁名肃，字子敬，了朝官在上银安，口尊主公臣马蓟县，我为之为山西蒲州的官员，他霸占咱们荆州为几夜，直到今天不肯还，留微臣我在江边以上设摆酒宴，聘请关公坐江边，我在酒席前暗暗的埋伏些个兵，坐江安等着我在饮酒之间来做大宴，他若是还了咱们荆州的，哎呀呀，我奉送东宫叫他转回团，和牙缝半个说个梦的字，我管教他不会来的容易回去的难。大名如皓月，区区
不猜会醉言，设摆酒宴在明午后，聘请官不过江边。你若是来三公子，我是不来晚唱西蜀将归元。下坠鲁肃三镇守，专此局面在胡作间。关顾看罢残眉皱，心中辗转好几番，这哪里是秦某呀，前去赴会，明明的你们东吴定下小机关，大叫黄文听某得令，我这里休书不及，要你去投船，到东吴见了孙权，你家的主，你说黄毛到明天那黄日一出，我必多见过。小黄文答应一声，说是得令站起来，他抱头鼠窜，他急急忙忙就往外窜。且不表，等到了次日，正是五月十三，岑夫生登舱，御宇爷备马，赤兔马，牢牢扣背紫金鞍，国门里外上楼坐骑，啪啪啪啪啪，金鞭刀他的就跟在后边，来的。
在江边卸副驾，艄公发票上了船，关公稳坐船头上，我抬起头来就把江门关，看得见碧点点的青天，红扑扑的日，微簌簌的高山，点的彩云，光闪闪的波涛，从那边的浪翻了浪翻浪上小帆，孤零零的江亭，黑漆漆的住处，落落村庄林木，远方方圆圆关山远，这把银铃敲得雾茫茫，一望四眼天，连水。日照黄昏，万丈滩，远远的村闹，近的冰激凌，远远的一位朋友们的船，周桑呐喊，好大水，关公昨晚大起。正手捻长杆，瞧了瞧江中水流的不是水，恰好似当年英雄的血一般。哦，二十年前打天下，舍死忘生争江山，年少的周郎今何在，观战的个吕文侯他们如今到哪里，现而今这三山卤水依然在，不觉的某家我祖两鬓斑，关公看水长须叹，急回来在我东屋燃一燃，棋牌官呐、啊，他们早就报应了卢子敬，那鲁肃带领众将来到江边，手打粮头留神看，从上哨如风似箭来了一艘船，有一杆平静的绿旗空中飘摆，斗大的官子就露出了半边，船头端坐一员将，杀气腾腾好威严，那段子扎进二龙戏，面如重枣一样白，火苍眉丹凤眼，胸前飘洒无聊美当然，绿缎子袍配繁花衣，内衬锁子甲连环袍下，暗带刺戟防身剑，虎头的个斩蝎，他们就在足下转，身背后站定一员将，呼，好似猛虎下了高山，头上戴芭蕉卷沿荷叶盔，黑鹰衬乌油铠甲身上穿，浓眉阔目当须扎，面如个滨州的铁一般，伸出了食指如同十把钢钻，拖一口蓝月刀，刀金龙龙吞口口的去捉住一宝宝的刀里挂金环，当啷啷一声脚步的江水不会断头，鲁肃看罢二元将，哎呀不由心中暗胆寒，常言古语讲的倒好，荒芜的容易擒住徒弟难，我说大小三军有家子戏，成败兴衰都在今天，你们但听仗带一声信炮响，一个个齐心努力闯进前，拿住那个关羽保你们直上增职官上加官，我不言鲁肃暗传令，把关公言一言传到江边龙了岸，手扶万杆下了船，鲁肃上前伸弓背，口尊听候加官，哦，接驾来迟
当面说的，关公说某来的鲁莽，你要害害二人婿女朝前走，不多时来在了江亭前，来在亭前落下住不得进啊，吩咐一声整杯盘，上得是山中走兽云中雁，陆地牛羊海底鲜，鲁肃斟满一杯酒，双手递玉壶座前，我请君侯来赴宴，这是茶盘酒能千岁多高寒。关公说大夫秦某八千古有何金言讲在面前，鲁肃说想当初你们弟兄赵秉霸栖身无地下江南，荆州本是我们东吴的地面，借玉皇叔敢不沾安，写字的中人本是我鲁肃，他倒说得西川白金都有一番，现而今皇叔他在西川为了皇帝，问关公我们东吴的荆州你们可该不还，还还不还，关公说国家的封疆不在我，鲁肃说在谁，关公说我的大哥执掌锦江山，鲁肃起起微微冷笑，关公不必满虎胆，谁不知你们弟兄乌牛伯马祭天地兄弟的女团宇宙，人生在世有五个大字，仁义礼智信要你记全，还了荆州放你走，不还清楚你出我的帐篮，一句话问住湖州将，可了不得了，三拜后怒恼了周仓将魏然，周仓前高地生寒，鲁子敬退后少绕多言，想当初赤壁鏖兵周不敌，借东风烧战船，要不亏俺家的军师借你们东风刮三阵，你也配烧了曹操的那些船，要荆州现有你家荆州在，我问问东方你们该怎么还，有东方刮三阵要荆州我们就还你，没有东方刮三阵鲁肃啊，我叫你想上的人说你多半不能啊，一句话问住鲁子敬，旁边喜坏关美兰，心中欢喜假旦怒，周仓退后少要多言，言多于是伤和气，你是个甚等之人，学前抢言一行说出亮出自己防身剑，赶上前抓住鲁肃不放宽，今日某家沉醉了，快快送某到江边，抓住鲁肃就好像鹰拿燕雀一个样，棒带走向土炕要穿水岗，来在江边凌晨看宝殿铁锁锁住船，周仓仓金龙刀取寒光闪，大灯灯铁锁坐断开了船，关公一同周仓跨船上，把个鲁肃扑通摔在江边，今日遭扰改日谢，赶明天请你到我们那边，鲁子敬哀叹一声气死我，叫了声东吴众将官，你们马也放走蒲中将，项上人头挂高杆，东吴的众将上了战船往下追赶，真凑巧又来了关平庙化那些船，站在船头乱放箭，这该大汉头了东吴的兵有半千，关公稳坐船头上，双剑长刀便开眼，酒席前若不
是高腔那番话，我们马船不是玉龙潭。这一回五月十三，关公父子本是单刀，留下了英名。